大清早的，我们家房子主人把猫放在外面，溜达了一会，然后这个猫呢，经常性子很野，经常跑出去外面，估计现在又是跑出去了，然后主人上班了，就让我去把猫找回来。估计猫已经跳到外面去了，所以我们首先要怎么把猫弄回来呢？首先要拿这个，哎呀，这个猫最喜欢的这东西，估计它是又跳到后院里了，所以还得把它引出来。这猫真是不省心呢。这里把这装放在外面。猫啊猫，你在哪里啊？刚刚阿志去找猫了，但是呢，猫猫却在这边等候着他。猫猫，你知道吗？有人在外边找你耶，你还在这边甩尾巴。喵，喵喵，看啥呢？哦，可能这只猫是听到了那个阿志在外面摇铃铛的声音，所以一直看着外面。走了，我们跟着他去看一看，他会去哪？这只猫猫渴望着外边的世界。天啊，这么个大热天，我在这里找一个根本都不知道在不在这里的猫，真的能找到吗？万一猫没有蛇倒是窜出来，那怎么办？关键是什么呢？这只猫它声带受损，听不到它声音，听不到它声音的话就很难找出它去另一边。不过还好，这猫耳朵上长了芯片，所以实在找不到定位，还是能大概把它定出来。好难啊！猫，你在哪里呀？你不早说，你不早叫我，打电话给你了，是吗？没有人接。哎呀，你这个臭猫原来在里面呢！我就说嘛，为什么没反应呢？我以为猫猫跑到很远的地方去了。来，我们看一下猫猫在哪？哎呀，在这呢。在这呢，这个臭猫，看到这个立刻就精神起来了。我就说嘛，用这个怎么会找不到你呢？原来你们根本没跑出去，你今天怎么这么乖啊？你平时心思不是很野吗？气死我了，你这个猫！气死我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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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气死我了！好，那就平安无事，拜拜。